我们就赶紧来看啊，最新一报的警报区域图啊，这是8点半所发布的。那目前呢，红霞台风它还是一个轻度台风啊，距离台湾当然越来越近了。目前就在鹅銮鼻的东南方470公里的海面上。现在呢，它还小小一颗哦。我们可以看到，目前7级暴风半径呢是来到了80公里啊。事实上呢，从早上到现在啊，我们可以看到它其实强度有在增强，暴风半径也有在扩大，然后呢，一路将会稳定的朝向西北，一开始会先穿过巴士海峡，来到了南海。到了南海这边呢，其实它的暴风半径还有机会呢在扩大，甚至呢强度也会在增强，不排除它是真的有机会变成一个中度台风。只不过呢，在经过台湾的过程当中，还是维持在一个轻度台风这样的一个强度啊。那现在呢，警报已经发布了，所以呢，海上警报的区域范围包括了巴士海峡、东沙岛海域，还有台湾海峡的南部。我们另外啊，要再从这个卫星云图，也就是呢向日葵的卫星云图，我们进一步来看看，也就是呢红霞台风它的结构。事实上呢，它的结构现在呢有越来越好的一个趋势，但是因为呢，它也将要进入到菲律宾吕宋岛的陆地，那么因此呢，预计整个结构上还有强度上，接下来虽然还会有增强的趋势，但是呢，实际比较明显会增强，是等呢它离开了台湾，来到了南海，这个时候就有机会变成一个中度台风，然后呢前往呢大陆广东一带哦。那当然以这样的一个台风来说的话呢，从巴士海峡经过，事实上现在呢外围环流已经开始影响了兰屿甚至绿岛，接下来东半部地区渐渐的都会受到它的影响。我们进一步再从雷达回波图就要来告诉大家，现在来说它的外围环流有没有已经呢在影响兰屿了？那绿岛接下来很快也会进入到它环流影响的区域范围，紧接着就是恒春半岛。那所以呢，现在以时雨量来看的话呢，现在兰屿有9毫米的时雨量，雨是算相当大的，而且呢气象署也针对兰屿先发布了大雷雨即时讯息。那另外呢，接下来包括了恒春半岛，甚至台东地区，还有绿岛，一来呢，这个雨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也会越来越明显，甚至浪的部分呢也会越来越大。那这个雨会怎么下？事实上，因为吹的都是偏东风，今天来说的话，降雨来看的话是东西两样晴。怎样的两样晴？我们可以看到，就今天的白天，我们说了，主要是外围环流的影响。那呢，像是东半部地区，尤其是在呢南花莲、还有台东、恒春半岛、兰屿、绿岛，其实呢都会有间歇性的降雨。然后到了今天晚上到明天，你就会发现降雨的情况越来越明显。但是呢，主要都是在呢东半部地区，西半部刚好是它的背风面，所以反而会有外围沉降性的高温。那注意了，就是呢从今天晚上到明天白天这一段时间，是呢红霞台风影响台湾最近，而且影响风跟雨的情况也是最明显的时刻。所以甚至呢，包括了像是呢在台东、花莲，还有呢像是屏东山区，都不排除局部呢会有豪大雨，局部也会有豪雨的情况出现。这一点我们就特别提醒，尤其呢在这个国境之南，特别像是屏东的山区、花东地区，就要多注意。明天晚上随着台风逐渐的远离，降雨的范围还有降雨的强度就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小。那另外要注意的就是风浪的部分哦。这一次来看的话，因为呢整个红霞台风是从巴士海峡通过，因此今天晚上到明天这一段时间，我们要特别提醒。首先在浪的部分，目前在兰屿只测到1米的浪高，但是呢今天晚上到明天这一段时间，台湾的附近海域就会有3到4米。那风的部分呢，因为一南跟一北都是强风区，甚至最大阵风不排除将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所以呢，我们也要特别提醒，除了台湾本岛，还有甚至离岛的澎湖、金门、马祖，在风跟浪的部分也要多加留意。红霞台风整个从警报发布、台风生成这过程呢，其实有一点意思有一点戏剧怎么说呢？事实上这个红霞台风，日本气象厅是在今天凌晨2点宣布红霞台风形成。可
可是呢，我们的海上台风警报中央气象署是在昨天深夜11点半发布的。没有台风怎么能够发布海上台风警报呢？可是呢，明明这个热带系统就已经在家门口了，不发警报也不行了。所以啊，昨天晚上的8点，中央气象署就先呢发布成立一个未知名台风，是今年第12号台风。然后呢，9点半的时候官宣，然后呢11点半要来发布，昨天晚上的11点半要发布海上台风警报啊。那这一路的过程其实都是权宜之计啊，因为呢台风这个热带系统本身距离台湾这么近，对于海上的确是需要做防灾来预防的。那因此呢，在考量第一个它的强度够强，再来呢是因为它又如此的靠近台湾，为了很多防灾的权宜之计，因此中央气象署就先成立了一个自己升格一个未知名台风，然后先来发警报，等待的就是日本气象厅把红霞台风呢给宣布成立了。好，这个过程呢总共6个小时的时间。好，无论如何讲完了这个过程，那就是告诉大家，这红霞台风现在呢是证明了，然后呢它现在距离台湾真的很近差不多距离鹅銮鼻的东南方530公里的海面上，然后接下来呢往西北的方向走，最靠近台湾的时间点会落在呢礼拜5的晚上到礼拜6这一段时间。那你可以看到，到时候呢红霞台风7级的暴风圈半径150公里，刚好擦边台湾的海警线，然后预计呢这一路走，接下来呢往南海，它的强度不排除在增强，然后呢差不多明天本来呢预算呢是在下半天，不过呢刚刚我们呢问了中央气象署，看起来有机会提前，也就是呢在上半天的时间就有机会解除海上台风警报了。好了，那天气上会有什么影响呢？我们从卫星云图就进一步带大家一块来看了。红霞台风现在因为已经很接近菲律宾的吕宋岛，预计过了菲律宾吕宋岛，它的强度是有机会再增强的。对台湾来说，也因为红霞台风的逐渐靠近，台湾的风场吹的是偏东风，所以接下来的天气上来说会东西两样晴，东半边会下雨，西半边呢会沉降性的高温，而且给桃恰阳阳，你就觉得那个阳光之刺眼的感觉，就是台风来的之前那种感觉哦。好，到底如何的两样晴，我们进一步透过未来1周的天气趋势当中，就要来告诉您了。今天白天红霞台风逐渐的接近，一开始是外围的水汽，所以呢白天的时间你可以看到东半部开始局部偶尔会有一些间歇性的短暂阵雨，然后呢其实西半部地区因为外围的沉降，包括了金门要注意喽，都会是呢出现呢这种沉降性的高温。那预测今天的高温几乎西半部都在35到36度，自动测站不排除会有36度以上的高温。礼拜5跟礼拜6，礼拜5晚上到礼拜6就是台风最接近，所以今天对东半部，尤其花莲、台东、恒春半岛以及屏东山区来说，越晚雨会越明显，甚至到了明天来说，局部都还会有豪大雨的情况出现。因此我们还是提醒，虽然这一次呢红霞台风对台湾的影响是有限的，但是呢在迎风面地区，也就是刚刚我所说的这些区域会有豪大雨的情况出现，还是要多注意。那另外呢，明天来说，因为偏东风，所以大台北地区，尤其是偏东侧的地方，也是容易会有一些间歇性降雨的。另外呢，南部地区在红霞台风的中心过了恒春半岛，开始也会有一些水汽上来，所以南部地区也会有一些呢间歇性的降雨出现。那明天的中部地区，其实就要看红霞台风走得快或走得慢。如果走得快，那沉降性的这种所谓局部性的焚风就会几率比较低。那如果走得慢的话，那同样在西半部地区，尤其呢桃园一直到嘉义这一段区域的话，明天还是会出现沉降性的高温，甚至也不排除会有焚风出现。那走得快的话，明天午后山区就要注意，比较容易会有午后雷阵雨。那台风远离
了，礼拜天到下个礼拜二要注意哦，会有南方的水汽上来哦，所以南部跟东半部就容易会有雨。那中部以北的话，主要就是午后雷阵雨的天气了。所以呢，出门之前，淑丽再次提醒大家注意，尤其今天以东半部来说，恒春半岛是一定要带雨具，而且呢，台风逐渐靠近，风浪会越来越大，甚至一南一北都不排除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这一点也提醒观众朋友们，还是要格外的小心，格外的谨慎。